王菲哥的阿敏，他都不知道从哪里借钱，他有什么钱可以借给曲布吗？是不是家人们？把那三个字打一下。然后的话，今天这个事情啊，要是再闹下去的话，这个事情就严重了，家人们。前两天我就只看到曲布一个人啊，前两天我就只看到曲布一个人，跟还有另外一个人，就他们两个，我就只看到两个人，一个是曲布，另外一个的话我也没看清楚，啊，就两个人。今天你看一下子冒出这么多人出来，还有曲布还说啊，他后面还有人什么什么的，哦，我真的是。服了，到底是谁给曲布这么大的一个实力，让他去做这些事情，太奇怪了。我觉得他不正常。家人们，你们觉得应该是谁在背后操作着曲布呢？你们觉得应该是谁啊？是阿美的前夫啊？是谁啊？也就除了阿美的前夫嘛，对不对？但是也没有理由了呀。是不是家人们，阿明跟他前夫已经那个了呀，钱都已经给了这么多了，哎，这个事情想不通啊，家人们。还有啊，曲布今天的这个所作所为，我也直接给他拍下来了，然后等王菲哥来的时候，等王菲哥来的时候，我们再告诉王菲哥这个事情该怎么处理就该怎么处理。曲布这个人真的是像个地痞流氓一样，你没看到啊？他坐在哪里你们知道吗？他坐在那个前台那个桌子上，小小一看到直接从那个桌子上直接转下来，然后曲布还摔着了，啊，真的是啊，头吐死了。哎呀，你怎么不吃啊？你看你光看就不吃啊，都没吃下去呢。再吃。真的是头痛死的，家人们。啊，这个羊肉汤好喝啊。酸酸甜甜的感觉呢。王哥，你没有说他什么时候回来？王哥说他明天就能到，明天晚一点就能到了。说了吗？啊，说了，他说要是没有特殊情况，要是没有什么事情的话，明天晚上就能到了，应该不会有什么事情了。但是王菲哥在就好了，哎呀，这边真的是拿曲布真的是没有一点办法也没有啊。不理他就行了呗。是啊。那拉扯着又能干什么？是啊，那个拉土人找人办事也不能找曲布这种人啊，曲布这种人他能办什么事吗？但是能有什么事情要办吗？对不对？事情都不是都已经解决了吗？家人们，对吧？好，等小小吃了，我们去看一下阿梅啊。啊，咋不说？好，咱们不去看阿梅啊。等一下，直播间里面有内鬼。要是有内鬼，让曲布又跟着我们的话，又找到阿美的话，又麻烦了，对吧？这样吧，嗯，对，不能说有些事情，家人们，有些事情我不是不想在这里说，也不是不会说，而是有些时候不能说啊，有些时候不能在直播间里面说，所以说啊。咱们去等一下，那啥，
等一下这边吃了之后再去。不要去是吧？啊，家人们，你们觉得去安美那边还是不要去呢？你们觉得这边吃了饭之后去看一下安美好，还是不要去了？我觉得也不要去了啊，因为要是去的话，害怕曲布他们这边又安排人盯着我们，到时候就麻烦了。对，不能去。哪里找的？你看，安姐，你连麦我干嘛？你们在哪里？在哪里？快点说。我靠，你这是什么大哥还是什么的？你这是在命令我是不是？在哪里？那个我，那个那我今天也在那个王子公司也等一直也等不到他。那我，你们在哪里？我过来。下面打一下正能量啊！你在王菲公司等一天，你等一辈子你也等不到王菲哥。你那个，你们在哪里？我现在过来，你就那个。哦，我们现在在哪里啊？这个啊，这里这么大，我也不知道我们在哪里。你们在？哎呦，你不是说你找王菲哥的吗？王菲哥又没在我们身边。你找我们干嘛？我现在要过来，我在你们那里玩啊，王菲那个肯定要过来，王菲我就不相信他肯定在这边的。你跟我们在一起玩，我们有一起玩的那个理由吗？安吉啊，你就那个你就跟我说一下，我马上到。你发个那个，你跟我说一下你在什么地方，我就马上到。哦，我过来一下嘛，过来。曲布，你曲布，我跟你说啊，我跟你说，看在你是跟阿梅的，对，阿梅是我妹妹嘛。你看在你跟阿梅是老乡的背上，我跟你说啊。你要是在这边没有什么事的话，你可以回去了。我找那个，我要跟那个王菲有事情。我知道。你找那几个人，你就找王菲哥了。你多找点，可以不？多找点，现在想要多少就有多少。今天你们看到了。你也别问我们在哪儿，你吃不起饭了、那个，你一天到晚的找我们。那个，今天你们看到的才几个嘛，对吧？我怕人太多了，就。人太多了吓着我们是吧？因为我怕人太多了，他们那个公司，那个别人以为要干什么的，我又没干什么，对吧？啊，那你找那些地痞流氓来干什么嘛？不要跟我说，我那些兄弟是地痞流氓什么的。我就说那怎么样？你要怎么样？那你就别找我们了呀！我就说。在哪里？在哪里？我现在。在哪里？在哪里？在哪里？不关你的事儿。我现在从那个B 区这边过来了。关你 B 区 C 区，你自己跟你自己玩吧。你不是那么多好兄弟吗？你跟你好兄弟玩呗。羊肉馆那个树后面。哦。毛病吧，我觉得你。哦，你再转一下呢。啊，快手官方大神，我们是正能量主播。把那三个字打一下，这边就提示了，家人们。啊，提示。怎么我一说话就提示我？把那三个字打一下，不能在直播间里面这么说。生气的很。还什么？谁不气嘛？看到这个人嘴脸，谁都气。举步，我跟你说啊，我不管你带多少万人，在这边不是你能想干嘛就干嘛的，我跟你说啊。你最好别让我们再次碰到，在那个这边是吧？在那个这边。哎呀，那我不想跟你说话，我不想激动你说话啊！你该干嘛干嘛去，你该回家回家啊！赶紧发一个那个，你跟我说，回滚一边去！真的是，家人们把那三个字打一下啊！把那三个字打一下，然后。点一下西西，点一下爱西啊，把爱西点一下。
把爱心点一下，把那三个字打出来。这个人真的是越来越讨厌。之前啊，之前的话，之前在公司里面打保安的时候，看着他说话啊，有点结结巴巴的啊，还挺好玩，挺好笑的。没想到他这个人是这样的，家人们。哇靠，真的是，我以为他这种人啊，做不出什么事出来。没想到这种人真的是无赖啊，家人们。太无赖，我见过无赖的，没见过像曲布这么无赖的。不知道他以后的老婆会是谁啊？他以后那个老婆肯定会幸福死了，对不对？啊，真的是赖皮狗，狗皮膏药一样，太赖皮了，真的是。我在店，这里城市这么大，然后店又这么多，他们怎么可能找得到吗？想不成摸不到两个人的依靠，一个人一只狗，一杯酒一夜，一下子